慢性咽炎呢是一种非常常见的疾病，会感觉咽部呢不舒服，而且干啊，或者痒痒的啊、肿胀啊，甚至有异物感，咳不出来呢，也吞不下去，说话稍微多，或者是食用酸辣等刺激性的食物呢，或者是天气变化的时候就会情况加重。我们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茶，肉桂陈皮茶。怎么做呢？肉桂5克，陈皮5克，用水500毫升。肉桂呢磨成粉之后呢，放入杯中，陈皮加水煮沸之后呢，趁热把它冲进去，焖盖5分钟之后呢，就可以喝了。这是1日份的剂量。